咱做伙来祈祷，咱做伙来祈祷。来，你们两个来祷告，你们两个来祷告。来祷告。来，美秀，咱来祈祷，咱做伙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阮伫你的面前要来敬拜你，阮将这两个细囝以及苏琴、苏慧所有侍奉的同工交伫你的手中，恳求主你的圣神接纳阮伫你面前备办心的侍奉，求主你祝福今仔日的礼拜，互阮伫心灵、伫肉体、伫感情、伫阮的灵命，拢甲主你亲近，阮伫你的面前备办，祈祷我个所有性命，阿门。咱安静心，准备做礼拜。这支蜡烛代表希望，我奉主耶稣的圣名，两道这支蜡烛。这支蜡烛代表帮。untuk jika tapi doa untuk ya Tuhan kimia dan jika
耶和华，愿我求叫的声透到你的面前，求你照你的话赏赐我智慧。愿我恳求的话到你的面前，求你照你的话牵救我。愿我的嘴唇发出娱乐的话，因为你将你的律例教示我。世间情后拢着点情，人生行伫面前。我的看如世间小事，但阮的伊受事。上帝降临伊的圣殿，咱着敬拜神敬虔。咱即时做伙起立来吟圣诗，圣诗57首，愿大家学乐上帝。愿大家和乐上帝，你是阮的高万世，你的上上发的，高永永永永改变，主管了无每永远，这等破片天天地，你的上上发的，高永永永永改变。主上帝大行高行，小事百姓上面正，你的上上发的，高永永永永改变。咱有时受大艰苦，主怜悯常常照顾，你怜悯常常发的，高永永永永改变。咱的心何乐求主，你听咱当当苦，你怜悯常常发的，高永永永永改变。阿门。即是咱做伙用书读圣经来做咱的信仰告别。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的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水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伯纳岛临难受苦，顶十日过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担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伊要搁对遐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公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这是咱做伙来启应，启应文第4篇，诗篇16篇。上帝啊，求你保护我，因为我靠你，我的灵啊，你捌对耶和华讲，你是我的主，你以外我无福气。论到地上神的百姓，因是特别好，是我所深深欢喜的。用白神替换耶和华的，因的忧苦免拿过天，伊献电火的祭，我无要献。
我的嘴唇也无提起因的名。耶和华是我的产业，甲我杯中的份业。我所用得的，你甲我固守。所量发我的地是伫真水的所在。我的产业实在真好。我要学乐迄个教示我的耶和华。迷是我的心肠也指点我。我常常敬奉耶和华伫我的面前，因为伊伫我的正边，我就无摇错。因为安尼我的心欢喜，我的神快乐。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徛起。因为你无将我的灵魂放下伫阴间，也无互你的性的拄着朽烂。伫你的面前有满足的欢喜，伫你的正手有永远的快乐。这是咱甲做伙来吟圣诗178首，阮爱上帝圣殿，请咱坐伫吟全首。咱三个仔头来祈祷，耶和华，我的上帝，今日是抬杠节的第2个主日，感谢你通过耶稣的降生，互阮伫这个冲突的世界看到和平的愿望。伫这个节期当中，阮也要欢喜听候主耶稣的降生，也要搁一届用全然的信心来陪伴阮的心。恳求你，互阮参与信仰团契的建造，搁伫阮中间掌权，互阮会当彼此扶持，追求合一，成做你合你心意的团契。伫抬杠节期中，帮助阮搁较深刻感受你的疼甲心意。主，你是真光，照亮世上的人。当阮的心互主的疼光照的时，会有喜乐。主的救赎大光光照阮，想使阮有悔改的心，互阮有新的生命。伫这个听候圣诞节的期间，帮助阮有信心，将福音分享给身边还未认捌你的亲人甲朋友，用行动来宣扬耶稣基督降世的好消息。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上
即是俄乐，咱请伊电喜乐合唱团。好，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平安。今日真欢喜，喜乐唱团会使来到教会当中，甲兄弟姊妹做伙来敬拜咱的主。虽然阮是一阵目睭无看的人，但是入耶稣以后，上帝拍开阮心内目睭，阮用心来看上帝权能，因为上帝大听，互阮行出黑暗，正义光明。今日要照着阮的敬拜，照着上帝话语，甲阮的见证。来学乐咱的上帝，所以首先呢，咱先请阮团员自我介绍，先请阮的男低音开始啦。各位阿姊，大家平安。我是喜乐合唱团的男低音，我的名叫做林福德，我故乡是在台东，我是台湾原住民卢凯族。小时候我的眼睛是弱视，还能看到一些。那一次意外呢，导致脑震荡，17岁的时候就完全的看不见了。那左边的耳朵也因为听神经受损，也听不见，所以我现在只有右边的耳朵是听得见的。但是认识主以后，我真的要感谢主，他为我保留了一只耳朵，能够让我听到他的声音，也能够让我用诗歌来。赞美、称颂这位又真又活的神，我深深觉得认识主是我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在这边呢，跟大家来分享，也希望我们今天喜乐的歌声能够带给大家满足的喜乐。愿神祝福大家，谢谢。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平安。好，在喜乐合唱团担任的是男中音的声部我的名字叫做林浩恩。好，那我的眼睛呢是从出生的时候就看不见了，虽然在看不见的生活当中有一些困难有一些不方便，但是神透过他自己打开了我心里面的眼睛让我的生命，让我的心里不再感到害怕沮丧，而是用他的眼光，用他的心来看他所创造的一切所以在爱中我们一起在神的里面一起来成长。我们在爱中一起来感受上帝，用歌声、用舞蹈来赞美他，祝福大家，谢谢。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平安。今日咱喜乐合唱团对台北来到中华这边敢若出国同款嘛拄着老朋友安尼啦对外国转来。加拿大加拿大转来朋友安尼伫遮见面非常的欢喜
嘛足久无见面啊。我感谢主哦，伫伊的厅内底，咱拢会当纪念，会当做伙来祈祷哦，互咱的未来，咱的福祉，一切拢有上帝祝福。哈利路亚！啊，我的名叫柯秀挑哦，许秀柱啦吼。啊，常常拢听到别人甲我叫唔对名，叫我洪秀柱咧吼。我讲歹势，洪秀柱是美女啦吼。许秀柱是帅哥啦吼。感谢主吼。哦，咱会当伫上帝圣殿中吼，咱做伙来分享上帝听，分享上帝改变咱的生命哦，改变咱的生命当中，会当互咱成长哦。感谢主哦，我是住伫台东吼，这闽南族的原住民安尼啦吼。我伫阮迄窗我是通悬的啦吼。哦，其实毋是啦吼，是无够悬尔吼。我感谢主哦，互伊使用哦，我愿意来行一生的道路，行伫上帝的恩典当中。哈利路亚！好，多谢，多谢。好，兄弟大家平安。那我是喜乐政团的团长，我姓李，叫李建武。伫喜乐政团内面呢，担任的是第二男高音。感谢主，今日阮徛伫遮，毋是阮外交唱歌。就是因为上帝愿意使用阮，要借着阮来显明上帝所做的。所以希望今日在座每一兄弟姊妹，毋敢若看见阮是一点目睭无看的人，搁较对阮的敬拜当中，阮的信心，阮听主的心当中，看见伊为全然听阮的上帝。特别是今日阮会当徛伫遮，就是因为上帝使用阮，所以你着爱看见伊为互阮有当看见的。全能的上帝，阿门。好，来介绍阮的伴奏老师。好，来，这是阮练习或是阮出来比赛哈，那有需要，因拢会来协助我们，好，跟我们做会来当心比赛。我们的江宝生老师。好，来介绍阮的行政同工哈，唯一的姐妹，她负责我们的行政工作哈，那。非常辛苦，来我们的林贝佳姐妹。好，感谢上帝咱都知影，12月是一个温馨感恩的一个月份。不管是安怎，咱都要心存感恩的心，因为咱毋是上帝，今日咱袂当徛伫遮，真做一家人做伙敬拜咱的上帝，因为。阮看见的是上帝听，因为伊来，就要互阮得到生命，特别是阮一点目睭无看的人，因为上帝听，互阮有信心，徛伫每一个所在为主做见证，因为伊是一个听从咱的主，所以开始我们用感恩的心来唱这首歌曲，叫我要感谢上帝。我要感谢上帝，因为伊是怜悯，安慰我忧伤的心。伊有恩典慈悲，予我看见真光，赐予我人生的盼望。有时我真孤单，黑暗中伊来作伴，人生路途遥远，我拢无行。伊用推引带我，伊用爱扶持我，予我在我道路主教导保护。我要感谢上帝，因为伊是怜悯，安慰我忧伤的心。伊有恩典慈悲，予我看见真光，赐予我人生的盼望。有时我真孤单，黑暗中伊来作伴，人生路途遥远，我拢无行。伊用推引带我，伊用爱扶持我，予我在我道路主教导保护。我
我要感谢上帝，因为伊是怜悯，安慰我忧伤的心。伊有恩典主庇，互我看见真光，赐予我人生的希望。有时我真甲大黑暗中伊来作伴，人生路途遥远，我拢无行。伊用推引带我，伊用爱扶持我，互我知我道路主角高保护。伊用推引带我，伊用爱扶持我，互我知我道路主角高保护。各位兄姐兄弟，咱有上帝保护无？感谢主吼，因为咱是伊的囝儿吼，咱无惊吓。吼，因为咱我靠上帝，虽然讲阮四个活伫黑暗中吼，毋过有上帝听来引带，阮都用喜乐的心来行过生命的线路。感谢主，凡咱的脚所踏的所在，拢有上帝看顾，有上帝保守。哦，所以我们的脚中所走过的每一个地方，都滴满了上帝的恩典。接下来，阮搁要所来唱的歌曲呢是：凡你的脚所踏的应允土地。凡你的脚所踏的应允土地，耶和华拢要收赐予你。大日生活着行出主的命令，主恩典拢要予你。凡你的脚所踏的应允土地，耶和华拢要收赐予你。你着勇敢壮大，无伫论的，主的确甲你伫地。着真心真心真意真力听主，也着爱听你主庇。主所有命令，着用口来实行，你行路看上需要遐看。凡你的脚所踏的应允土地，耶和华拢要收赐予你。你着勇敢壮大，无伫论的，主的确甲你伫地。着行公义，心存人民谦卑，甲你的上帝同行。这是耶和华所爱的心意，咱着真正来行。凡你的脚所踏的应允土地，耶和华拢要收赐予你。大日生活着行出主的命令，主恩典极大，主恩典大，着落主耶和华，哈利路，哈利路。好，感谢主哈！我们在神的道路上，我们不感到恐惧不感到挫折或害怕那我们下一首呢，要来唱的是一首萧泰然的作品叫《虽然行过死未煞过》。
无吃，我无强亏。以后我到底去找草木，带我的安静的水味。以后我的灵魂只为了伊的名，带我行伊的路。我虽然行过死的山沟，仍行在海，因为伊甲我同在。你的腿，你的拐，安慰我，伫我对天的面前，你为我摆身上，你有我的头壳，我的背满出来。阮天甲主义的他对我讲一世人，我永远徛伫你耶和华的厝。我要永远徛伫你耶和华的厝。我们把时间交给团长。做伙来恭守上帝的话，记载伫新约圣经马可福音第2章第1节到12节。过几啊日，耶稣搁入甲伯农，人听见伊伫厝内侪侪人聚集，至到无空地，连门口也无。伊就讲道理互因听。有带一个变碎的，就问伊是死人跟伊来。因为人多袂会近我，就伫耶稣店的所在拆厝顶，互伊归空，就将半碎的倒伫铺仔跪落去。耶稣看见伊的信，就甲变碎的讲：“细囝，你的罪赦免啦。”有几啊个经学师坐伫遐，心内议论讲：即个人怎样安尼讲？伊是欠权懒散，除上帝以外是谁会赦免罪啊？耶稣心内念悲哉，因有即号的议论，就甲因讲：恁啥事伫心内议论遮个啊？甲半碎的讲：你的罪赦啦，也是讲起来，举你的仆仔来行，打落一项较紧，独要互恁知。恁主伫地里有权通赦罪，就甲骗碎的讲：我甲你讲起来，举你的仆仔倒去你的厝，伊就起来，伫众人的面前，随时举伊的仆仔出去，
地到众人拢戇业，归因跟上帝讲，阮将来毋捌看见安尼生。当道、当心、当行，请立志有弟兄。好，各位兄弟大家平安，感谢主哦。来到遮才知影，阮后壁搁遮悬吼，目睭无看，真无方便。但是咧，你看阮四个人，西蒙是目睭无看，可能有的人是16、17岁，因为骑脚踏车，落去水沟仔内面，头壳。最后目睭无看，啊，搁一只耳朵搁听无，但是伊今日徛伫遮，甲大家见证上帝的荣耀。伫人看来是感觉遮无方便的，无可能的。一个目睭无看的，耳朵搁听无的人，是安怎要学音乐？但是阮都知影，伫人无可能，伫上帝凡事都能。所以就是希望今日大家爱看见。上帝到底是做啥物？上帝气啦，上帝话语安怎对一点目睭无看的人显明上帝恩典甲所做的？阮的浩恩是早产儿，还未到时阵，还未到时间伊就出来啊。因为保温箱眼睛因为养过脓，失去了他的视力。但是伊今日嘛是徛伫遮来见证荣耀上帝名，这是上帝恩典。对一点目睭无看的人，阮当然上希望的就是目睭会当看去，因为看无有影真痛苦。像我即马搁在读书，即马读神学硕士，定定讲真侪书，每一个学分可能有2、3本的书。那过去我可能无信心，可能我感觉说上帝啊，为什么你叫我来读书，互我目睭无看，看无到参考书，看不到你的话语，拢爱用听的，有的书搁无有声书，可能伫读书过程当中会有一些埋怨，会有一些困难，但是即马袂安尼啊，因为我相信。当阮需要的时阵，上帝帮助阮，所以上帝要借着阮，互众人看见上帝伊来，毋敢若是为着一寡身体健康的人，因为上帝来到这世界上，就是要互人得生命，得着生命，不但是得着生命，更加得的更丰盛。因为我就讲，伊来是要以瞎眼看见、瘸腿行走、被掳的得释放。受压制的得自由。今日阮4个人徛伫遮，就要见证上帝荣耀。像阮的小主兄，伊是6岁时阵发烧，最后造成伊目睭无看。伊小主兄甲我同款，伫希腊教团服侍37年。为什么我们要从年轻一直服侍到大？我也是去掠人啊！掠人一个月是3、4万，以前30几年前阮趁一个月差不多掠人的收入都差不多3万几块啊。到爱店去服侍，一个月敢若6000块，是安怎？阮愿意放下掠人的工作，要来服侍主，就是因为阮深深感受到上帝疼，阮相信，当阮对主行。未来稳定是超乎我们所求所想的。当年我们年轻人都有抱负，希望能够成家立业，希望能够照顾自己的家庭。当时只是放在心里面，放伫祈祷当中。那一当阵，
阮无对主行，今日我相信我们不会得到这个恩典。秀柱成家立业，3个小孩，现在小孩都大学毕业。伊即马嘛伫台北买厝，有一个真疼伊的太太，所以感觉讲，阮37年来，只有一个感觉，就是愈好势，哪好势哪甘甜。上帝嘛是共款祝福我，团长呢，上帝嘛是我呢，互我娶到一个水某，嘛是伫台北买厝。无看的人要买厝不容易呢，趁钱嘛趁无，阮都毋是玩股票，嘛毋是做生意，敢若伊店领薪水，都是上帝知影阮的需要。当我们在买房子的时候，总是会派天使帮助我们。所以一开始我来做阮团员的见证，就是要互在座每一个兄弟知影，上帝所做的是超过阮头壳想的。所以今日要甲大家分享的叫当心当行，因为阮知影上帝恩典教阮用，所以阮对主行，伫上帝内面当心当行。同重要都是要学习的有3个方面，头一个就是合一，看见需要，要有合一的心啊，才能够看见需要。传福音，那你想你的，我想我的，你爱吹萨克斯风，一个爱弹琴。一个爱唱歌，要安怎学起来？你看阮拄唱歌有看谱无？有无？各位兄弟有无？莫干那点头，有无？爱讲出来，无对无？我甲你讲，若无看的人看歌唱歌看谱，会愈唱愈离谱。那无看的看谱，是伊看阮还是阮看伊啊？毋免看啦，阮是用心来看。当阮敬拜，当阮伫遐学习的时阵哦。我们就把它当作敬拜一样。水梦有时无看的人真麻烦，背歌词阁无认真，可能生活当中还阁有真多担当，要照顾家庭，还阁要抓人吼。像阮福德兄，伊就是 professional massage 上，阁是很优秀的街头艺术表演者。他跟浩恩一样，2个外高呢。浩恩你看，不但你看唱歌好听，弹琴嘛弹甲遮好呢。这是上帝给阮的恩赐，给阮的祝福。但是因为要服侍主，我们就放下自己，合一在主里面。我们看见别人的需要，看见社会需要，看见这世界的需要，到底人需要啥？每一个人都需要主。所以希腊众团，我们的意向，我们的使命就是要传福音。互爱袂啉肉主的，特别是心灵软弱的人、身体欠安的人、家庭需要听的人，我们将上帝听来甲伊分享，我们借着阮的生命甲伊做见证，互伊知影，若要行出黑暗，若要生活有快乐，生命毋茫，毋是靠着这个世界。你讲社会福利做甲阁偌好？有这个环境嘛，做到偌好，但是你知影，对着人都无共款啦。所以，这个世界不能满足人，也不能真的带给人完全的爱，没有恐惧的爱。所以，我们传福音，福音。37年来，我跟他做一项代志，就是要传福音，要来见证上帝恩典。因为咱不是上帝，我都要讲啊，阮袂当徛伫遮，都亲像今天的圣经，耶稣伫甲比龙遐讲道，伊厝内面、厝外口拢是人啦。那有一个残障的变衰要来见，想要来嘛，要来听道理，伊要来见耶稣，看见，哎哟，厝内面、厝外口拢是人，要安怎离去啦？这变衰，阁是用4个人扛来呢？我跟你讲，若这5个人若无对主无信心，若无疼主的心，可能看到遮侪人就搁扛转去啊。但是这5个人对主有信心，特别是这4个扛来这4个兄弟，应该是兄弟啦吼，伊无讲是姊妹和兄弟啦。他们因为有疼主的心，神的话语说，敬畏耶和华的人是智慧的开端。有疼主的心，都有疼人的心。他知道这个。因4个人知影这变衰，
伊较无去见到上帝，特别是耶稣基督。伊知影，我见到耶稣，我就一定会得医治。所以伊心内有信心。这4个人有疼心，所以因就将房子屋顶拆了一个屋顶，把这个人坠到耶稣面前。这都是信心呢，疼人的心呢，听福音都也有这款的。这4个人看见变衰人的需要，因为这4个人合一，看见这个残障的人的需要，将伊的需要当作家己的责任，更较重要。咱看见人的需要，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要将伊的需要当作家己的责任。若有安尼传福音的心，一定会认真的打拼为主来做见证，为主来传福音。所以你看这4个人，将这个变衰带到带到耶稣的面头前，所以这个人得到医治。这就是信心的功课。当阮安尼做，无论是如何，咱用咱的生命，用疼主的心，将咱家庭的需要、咱朋友的需要，当作家己的责任，打拼，将福音传给伊，带伊来教会，甲咱同款的在坐伫遮做伙来敬拜主，互咱的生命、咱的生活充满了盼望，搁较是充满了喜乐。就亲像阮4个人目睭虽蒙是无看，但是因为恁爸耶稣，阮的生活有盼望，阮的生命有喜乐。但是阮都知影人是有限的，所以第二个功课以爱化解爱，搁较重要。用上帝疼化解这世界障碍。人的爱是有限，就亲像阮4个人的爱有限啊。阮目睭无看，有影想要疼阮的家人，疼阮的兄弟姐妹，疼咱的朋友，好，阮的朋友。但是阮无看啊，但是唔免惊。因为阮的生命当中有上帝疼，所以阮会使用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的爱去爱我们的朋友。因为当我们爱主以后，我们有智慧，我们知道如何去分辨，如何对上帝话语当中得到信心，会使去改变拒绝来个社会当中的谎言、欺骗的话语。过去，阮细汉的时阵，真侪人讲，你敢知影？健康，你敢知你安怎无看？我就讲医生就讲我目睭破病啊。他讲毋是，敢有遮简单？好，甲你讲，重点就是你啊，可能是顶世人做歹代志啊。你这世人你目睭无看，你想看觅咧？你有抗良治无害无？你是毋是顶世人行歹路？我细汉时阵就互安尼一寡叔叔阿姨安尼呢。你这世人爱有友好，歹路唔通行。各位兄弟，这就是社会世界的谎言。难道身心障碍者脚袂当行，目睭无法度看，身体欠安都是有罪吗？当然啦，有的人有影是有罪啦，因为他们有健康的身体，不爱惜，啉酒啉到安尼忙簌簌，食薰啦，食槟榔啦。无安尼一寡生活啦吼，拢无正常。这都毋是别人的代志，是家己的责任。所以，咱都爱谦卑伫上帝面头前。所以，阮4个人，恁捌耶稣以后，阮就拒绝来这世界吼欺骗的话语。阮知影，阮今日真做目睭无看的人，一定有上帝美意，因为耶稣疼世间人，唔敢若是疼基督徒啊。但阮还未明白耶稣性情，耶稣就疼阮啦。因为约翰福音3章16节说：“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上帝疼世间人，唔是敢若疼基督徒呢。那你要得到特别救恩，那你要得到特别爱，你就爱像约翰福音马太福音，不是约翰福音1章12节安尼讲。凡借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
他就赐他们权柄，做神的儿女。你要怎么样回到神啊？阮四个人就是因为军队主、领导主、相信主，所以阮今日真做有福气的人。阮唔免惊，37年来，你敢知影？迄落合唱团去过偌侪国家？敢若这2-3年因为疫情啊，无法度出国，但是我们在阮伫咱台湾无休困呢，逐礼拜拜6礼拜，嘛是安尼配搭教会做见证。若有需要的机构，阮嘛去遐唱歌做见证的，为主做工。特别是12月，我也是12月，逐礼拜拢满的。感谢主，上帝使用阮嘛甘愿互上帝使用，这就是稳定。所以感谢主，咱安尼做，才会使见证耶稣所做的。听主有智慧，然后对主行。用上帝听，上帝稳定去帮助一寡需要的人，这就是喜乐合唱团的阮的责任。最后，咱们学习的功课就是看不见的看见。人讲，恁拢无看，哪有看？那用这个什么叫看不见的看见？各位兄弟，真侪代志，不是讲你目睭无看就不存在。你要凭信心啊！上帝说有就有。上帝讲要祝福你，你都要有信心去等候，去领受。阮虽然看无，但是上帝应允会当看见，你会当行出去，你会当互我使用。莫惊遐，虽然你无看，咱出门都要有人看，有人帮赞。但是你看，阮听主的心，上帝应允，伊的话语，逐工拢提逐跟救阮。互阮看见上帝稳定，所以看不见的看见，同重要是什么？都是每一天用谦卑温柔的心领受神崭新的话语。更较重要就是圣徒要彼此相爱，因着我们怎么样彼此相爱的心就因着我们相爱，我们就因着耶稣基督蒙恩。我们有相爱的心，我们就会因着主耶稣基督蒙恩。阮四个人学习这个功课。我们来自不同的环境，大家有不同的恩赐，但是我们知道，我们要彼此效力，彼此帮补，要不然这个团队很难存在。特别是目睭无看的人，我哪知影你即马受啥？但是我们有信心，把每个团员交托给神，我们也谦卑在神的面前，因为我们知道，喜乐合唱团配搭教会的服事，不是在荣耀伊甸，也不是在怎么样夸赞喜乐合唱团。4个人无看的愿意互师主真感动的，这拢不是重点，重点就是要来传福音，互每一个兄弟姊妹对阮的生命当中，阮的活塞当中，看见一位专灵的上帝，带领我们出黑暗，迎向光明的神。虽然我们没有看见，但是在约翰福音8章12节，约翰福音8章12节，上帝耶稣安那讲。他说：“我是世界的光，凡跟从我的，就不在黑暗里走，必要得着生命的光。阮四个人得到生命光，怎么可能在黑暗中走？虽然阮的生活当中还有最需要去克服的困难。你看疫情很严重，你看我们浩恩是街头艺术表演者，他凭信心，所以你看疫情一严重的时候，不能演出怎么样？他的生活真的就受到一些挑战，但是。”我们还是鼓励他，他也对神有信心，继续在喜乐当中服侍，继续为主摆上。当我们愿意为主摆上的时候，上帝都会看你的代志，你做上帝的代志，上帝都做你的代志。感谢主。所以喜乐合唱团37年来，上帝稳定，我们会使做真侪工，在爱店内面，我们不但是传福音。搁较办理团契，搁开办一寡课程，音乐课程、广播课程，搁有我们有按摩服务中心，我们甚至有这个重建中心，我们很多的透过一寡服务帮助视障朋友
透过心理重建、生活重建、职业重建，来帮助他们重新开始他们的生命。同重要就是最后，咱们将福音传福音。所以爱登16字真言，我们伊甸有16个字是刘霞刘姐留给我们的，就是伊甸服务的意向和目标，都是服务弱势、见证基督、推动双福、领人归主，这是同重要的。伊甸来到40年了，我们现在迈向41年。我们的董事团队给我们一个新的意向，什么新的意向？就是我们要在这16字真言上面更加的扎根，就是我们要共好同行，进入迦南，得地如业。我们要再更加的以福音为我们的目标杆，把福音传给更多的身心障碍者。虽然这个世界现在可能大环境不是很好，对社福机构、福音机构都要凭信心。但是，感谢主，留给我们一个很好的榜样，就是那你对主有信心，上帝会满满祝福你。伊甸就是这样，从刘姐一直到现在，我们对神有信心。感谢主，各位兄弟，12月到了。那在你的生活当中，还有侪朋友伊有困难，还是你认捌身心障碍者一寡残障朋友，不管是伊目睭无方便，还是脚无方便的人，那有需要服务，可以跟伊甸联络。那目睭无方便的人跟我们联络，我们可以透过电话，我们甚至可以透过实际的探访，透过我们的社工去关怀他们。这就是伊甸会愿意结合教会，一起推动双福。福音福利，帮助身心障碍者需要帮助的人。我们伊甸也有很多对长辈的服务，对不对？我们有日照中心，我们有甚至对儿童有日托中心。我们的同工用诗歌来帮助他们，用很多神的话语来鼓励他们。所以各位兄弟，今日我徛伫遮，要甲大家讲，那不是上帝，伊甸今天不会走过40周年。那么是兄弟，喜乐合唱团不会服侍37年，因为我们坚持上帝起初的爱，传福音的精神和意向。我们希望我们台湾有更多软弱的人，更多身体不方便的人，因为一寡身心障碍者得到上帝恩典，行出来啊！希望班长伊嘛使共阮共款，认捌上帝。正做一个顶头生的人，生命唔茫，生活充满了喜乐。所以希望兄弟姊妹继续替阮祈祷，因为唔是讲伊甸的服务工作多专业，而是讲伊甸的一寡宣教师、一寡传道人传福音活热情。更重要的是，阮知影今日伊甸还存在，因为上帝恩典，上帝听。继续与我们同在，伊甸嘛愿意来传福音，所以这2年来，可能你想无，2年来疫情的关系，很多地方我们没办法去，但是上帝好恩的，各位在开展新媒体，透过 YouTube 跟脸书，把我们的音乐、把我们的见证、我们的生活分享给社会大众，还有一寡目睭无方便的人。身心障碍者，那你愿意真做我们的祈祷者，成为我们的代祷勇士，你也愿意陪伴我们一起来服侍这些需要帮忙的人，你可以为我们祷告。如果会后呢，你愿意真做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福音勇士，有你，我们有你的爱。有你的支持，我们会让爱飞翔。凭着信心，我们会继续为主传福音。所以会后你也在提出你的手机进入 YouTube 搜寻伊奇喜乐，伊甸园的伊，整齐的齐，喜乐这个频道，里面有我们很多你今天没听到的诗歌。兄弟文典在我们那个部门有3个盲人宣教团队，
喜乐合唱团是最早的宣教团队，是男生4重唱。当然，我们还有一些团员哦。喜乐总共有8位团员。那我们喜恩合唱团是男女混声4重唱，赞美合唱团是女生重唱。拢是目睭无看的人，但是大家拢愿意互师主。阮需要恁的带导，阮需要你的支持。同重要都是你们的陪伴，让我们这些视障宣教师、传道人，能够因为有你，我们让爱飞翔。所以你愿意可以加入我们的脸书，让我们知道你在哪里；加入我们的 YouTube， 把这个频道分享给需要的人。我们跟那个什么 TPBS 东升啊，还有一款的哈，几挂店啊，无同款的，他们都在报新闻。我们是伫遐报新闻，我是报福音，传播福音，将三种朋友的需要当成我的问每一个问爱电人的责任，愿意透过诗歌见证，透过媒体的分享，让大家看见神奇妙的作为。所以今日阮感谢，特别是牧师啊，还有各位长子，同样的是各位弟兄姐妹对我们的接待，在这温馨的12月份，好，希腊将来是来到每一个兄弟姐妹当中来为主做见证，荣耀上帝的名。希望我们继续在上帝福音上面能够更同心，彼此有份。互咱台湾因为上帝福音，因为上帝听，咱的百姓会使互相相听，莫干那一天讲互相相拼。互咱的台湾成做一个稳定的台湾，有听心的台湾。互世界看见阮台湾人无共款的，就亲像喜乐合唱团。阮大家出国去美国，还是到加拿大，还是到世界，到非洲、澳洲，阮敢若做一项代志，都是传福音，上水生命，用上水歌声来见证上帝，安慰人心。所以，阮感觉什么叫台湾的荣耀，就是我们用荣耀神的心去安慰伫世界咱台湾的乡亲，互因得到上帝快乐，面对生活当中的困难，更较有勇气来面对伊的未来，更较有智慧、有信心，继续来疼痛台湾，因为台湾是上水所在，真侪宣教士来到台湾，我们喜乐合唱团蛮以宣教士的立场去关心世界有需要的国家，将台湾人的情、台湾人的疼，加上上帝稳定，去帮助一寡需要的人。咱做伙压头来祈祷。特别上帝，阮感谢你，今日早起，你带喜乐合唱团来到你的圣殿当中，甲兄弟姊妹做伙来荣耀你的名，来敬拜你。希望主啊，你会听好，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今日对着喜乐合唱团的敬拜分享，对着你的话语当中看见你奇妙的作为，在喜乐合唱团的生命当中看见你是一个全能的上帝。因为是你，互阮会当徛伫遮；因为是你，互阮行出去，为主做见证，分享上帝恩典。办在咱的教会，真做传福音的教会；办在咱的教会，真做福音的出口；办在咱兄弟姊妹，真做基督精兵，为主好大勇敢来传福音，将你的疼分享给需要的人，将人的需要当作家己的责任，为主发光，为主做见证。听阮众人伫你面头前的祈祷，我安尼下阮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得胜的名。阿门。我们拍手荣耀归给神，哈利路亚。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可以从今天团长的分享，我们可以应该很清楚的认识到，我们这几位生理上看来有所缺陷，是为什么能够站在主的圣殿中来敬拜、来称颂那位又真又活的神？因为神的关系，把我们从黑暗当中救拔出来，他改变了我们的生命，给我们新的生命。
赐给我们恩赐，我们能够站在主的升天中来敬拜那位又真又活的神。因为神的关系，我们刚强了。那我们原来是贫穷的，但是呢，我们变富足了。我们富足不是在钱财上方面，是我们的灵命变得壮大了。我们能够为主来传扬那美好的福音。我相信在座的所有的弟兄姐妹，都应该跟我们喜乐一样，都愿意将那美好的福音传扬出去，让更多还未信主的人都能够来信靠这位又真又活的神。喜乐最后呢，要用这首诗歌，这首诗歌也真的是可以体现我们喜乐合唱团这几位的心声、感恩与赞美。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如今软弱者已得刚强，贫穷者已成富足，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如今软弱者已得刚强，贫穷者已成富足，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感恩。拥戴他为王，拥戴他为主，奇妙神，安慰师，全能真神。以马内利，神与我们同在，他要掌权到永远，他要掌权到永远。拥戴他为王，拥戴他为主，奇妙神，安慰师，全能真神。以马内利，神与我们同在，他要掌权到永远，他要掌权到永远。
待他为王，拥戴他为主，奇妙神，安慰是全能真神。以马内利，神与我们同在。他要掌权到永远，他掌权到永远，他掌权到永远，他要掌权到永远。以马内利，神与我们同在，直到永远，直到永远。哈利路亚！好，感谢上帝哈！哇，伫长老会来聚会哈，恁点头还是安怎拢阮拢看无啊？搁较你无拍婆啊，恁走球阮拢毋知哈。拍婆啊是互阮知影，啊，搁较重要就是做伙用根归咱的上帝哈。那今日真欢喜哈。那你因为今天时间有限，实际上我们有很多的创作歌曲，或者你愿意支持我们的工作，我们行政贝家姐妹今天有带来一些我们的创作歌曲。还有我们盲人，我们团员的画作，你可能没有看过盲人如何画画。那我们因着神的恩典，凭着信心，把我们想象、我们心里的世界，透过专业的画家协助我们，不是帮我们画，协助我们自己把它画出来。我们这本画册可以见证荣耀神。如果你愿意支持我们的工作呢，待会会后可以去贝家那边参考，我们一起荣耀神。再一次。感谢所有今天的敬畏，今天的接待，我们一起将荣耀归给神，谢谢。咱来读一段圣经，就是今仔日的金句来回应今仔日咱的礼拜。上帝通过咱的兄弟
也找见伊的工人，伫今仔日个礼拜中间来甲咱传达主耶稣所留互咱的诫命。主耶稣安尼讲：恁着真心、真性、真力、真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诫命是大的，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亲像是讲，恁着听厝边亲像家己。第二条诫命是全律法，这两条诫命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所听的弟姊妹，主耶稣所甲咱讲的即句话，伊讲：我用新的诫命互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因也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就认出恁是我的学生。所以啊，姊妹，奉献是回应上帝的听，奉献是回应上帝的听。咱感谢上帝，互咱有今仔日即个机会，特别有咱6个兄弟姊妹。4个今仔日伫礼拜中间来侍奉上帝，也侍奉咱，互咱的心受感动，互咱知影伫台湾中间有真侪咱的骨肉、咱的厝边、咱的兄弟姊妹，因为无共款的障碍，但是因勇敢活出上帝美好的生命。今仔日咱的奉献，毋是奉献互伊甸。今仔日咱的奉献是交代互伊甸，互伊甸会当串联一个时间，就是帮赞更较济无共款的程度，因伫生命中间拄着困难，但是勇敢来生活的人，就亲像今仔日咱的李兄弟，相信伊将来会当受上帝的差遣做李牧师，伊会当伫人的中间来讲起。我虽然痴迷，但是上帝互我看见。今仔日这个世代有真侪人，虽然目睭会通看见，但是人生中间有真侪的盲点。咱虽然有目睭，但是咱对真理无一定有清楚。愿你采用根据上帝。所听的姊妹，今仔日恁若敢若有扎信用卡，无扎现金。你后礼拜也可以当奉献，咱用感动，咱来回应今仔日这个时间，咱准备来奉献。
请坐。平安礼，请郑牧师。咱要用这条诗歌来做咱的祈祷。所有的姊妹爱相信，在咱的祈祷中间，咱对咱的亲人讲：耶稣听你的事，不是干那出在咱的言语，是祈祷。来用这条诗歌来为着咱的亲人祈祷。耶稣听你，主耶稣愿你会听到阮所有的亲人三甲地地。主耶稣，阮为着伫网络中甲阮做伙做礼拜，所有的亲朋、阮的朋友、亲人，主耶稣求你将你的听赏赐予阮。求你脱离黑暗关系，带咱进入光明的国度。我耶稣听你话，求你耶稣平安听你。咱同心来祈祷。虽然为着即时甲阮做伙做礼拜，无论伫什么所在，阮的亲人兄弟姊妹，主求你用你的听围围，互阮伫你的身边；主用你的听坚固所有失志的人；求你用你的听来医治心内有苦楚的人；主求你用你的听来透放心内受捆绑的人；主求你用你的听，互阮的生命就亲像即个蜡条点倒起来。主求你用你的听，互阮的活命是真实，担着你福音的滋味。主耶稣，这是你降生的祭旗，愿你的荣耀家己荣耀你家己，也愿你的救恩进入伫每一个伫生命中间有欠缺、流目屎苦楚的人。主耶稣，愿你的听，就亲像即时的光，进入伫黑暗的中间。哈利路亚，荣耀你的名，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所以啊，弟姊妹，咱互相请安，甲咱身边的人讲：耶稣听你。甲咱身边的人讲：耶稣听你。咱非常欢喜，今仔即个礼拜足特别的，无烧酒啦吼。但是足济就是疗伤未够的兄弟姊妹，咱首先咱真欢迎伊甸喜乐合唱团李兄弟就是团长，甲其他另外3个兄弟上帝大大祝福恁吼。嘛有陪伴因来的老师甲即个伊甸的工作者，即个姊妹吼，咱欢迎恁，真感谢恁。谢谢毋是洪秀柱啦吼，是秀柱兄吼，因真幽默吼，上帝互李弟兄今仔日带来真好的消息。逢人问我讲，今仔事会问我讲，因敢听有台语？我嘛毋知因敢有听有台语，恁想因敢听有台语？因不但听有吼，咱真感谢。李家五兄弟伫今仔日带咱足水的信息。今仔日咱嘛有对加拿大倒来甲咱做伙做礼拜，咱已经足侪摆做伙做礼拜。张牧师、牧师娘吼，伫咱中间，咱请因起来，咱搁一届欢迎因。伫主的内底做伙做礼拜是一个足快乐的代志吼。感谢主，互咱会当实体的做礼拜。会当跨越即个加拿大甲遮的距离遐尔远吼，阁有一个今仔日对也是对托伦多加拿大倒来我头一届见面的一个对柯清华兄弟啊，是了，咱欢迎因夫妇伫咱中间吼，咱欢迎因夫妇伫咱中间。
足欢迎，足欢迎吼！我想讲，我年纪也无遐老，应该毋免写伫周报顶悬，因为你的名一直拢伫我的头壳顶吼。伫上帝互阮伫网络顶悬就已经有熟悉即个好兄弟吼，因伫讨论台教会，大家有伫主的厅内底互相有亲近过。咱的兄弟嘛，应该有一寡人会当看到迄个教会的赖族群吼。今仔日阁有洪姐的三节伫咱的中间吼，咱请伊就是小太人的弟弟啊吼，兄弟吼。恁问我讲牧师，伊敢真正小太人的弟弟，还是共生啦吼？咱真欢喜，因为伊其实甲咱不陌生，咱伫前年的即个圣诞暗暝伫平安夜礼拜中间即个三节都有伫咱中间做礼拜，感谢主。敢有第一摆来甲咱中间应该无新的人客吼，但是主会听甲咱三甲弟弟伫即个所在甲咱邀请咱经去咱兄弟姊妹拢知影，等下陈牧师会甲咱做报告吼。愿天父上帝会听甲咱三甲弟弟，互咱伫过来即个圣诞假期有足好的快乐的时间。下面咱请陈牧师来甲咱做报告吼。我先祈祷了，再请你报告吼。咱来为着生日的人来祈祷，咱来为着生日的人来祈祷。玉雪顶有来无？有啦吼。咱来为着生日的人来祈祷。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上帝，你的查某囝来到伫你的圣殿，特别伫伊生日的时，主啊，你的查某囝将伊生命的杯来捧伫你的面前。主恳求你填满伊生命的杯，就亲像你应允你的话讲，你要用油抹伫阮的头壳顶，互阮的福杯满溢。主，互阮手捧救恩的杯来试看恩典的滋味。主，互你的查某囝满满恩上加恩。主，为着所有生日的阮的兄弟姊妹来祈祷，愿你伫即个神圣的日子，就是阮生命开始的生日。主，你的恩典就甲每一个即礼拜生日的兄弟姊妹三甲弟弟，无论因伫什么所在，主你施恩祝福，互因恩上加恩，力上加力。你的圣神带因行过来头前365日，每一日的日子，主你甲因同行。愿伫你的面前，安尼祈祷，我归耶稣的圣名，阿门。生日快乐，上帝祝福你。咱来请陈牧师来甲咱报告吼。迄个拄啊，今仔前顶礼拜才去迄个台中摕转来吼，我试穿互咱大家看，就是真领啦吼。咱若有预定的人吼，咱等者会当甲衣襟领一领衫。咱圣诞节还未到，上帝就祝福咱足丰盛的恩典吼，恩典满满，可丢了吼，是毋是？是弟兄啦吼，我是毋定定伫赖内底看到你传的文章，足感谢主咧吼，咱定伫咱的赖看到迄个足好的文章吼，就是即个兄弟传互咱的吼，实在是足福气咧。佮今仔日吼，佮听着足侪足好听的迄个歌声吼。你兄弟咧见证的是，伊咧讲恁传了足好的舞吼，我咧去想着10几年前吼，韩国的盲人合唱团嘛是4个人来台湾吼，来阮德长教会见证了后，无偌久，伊甲阮二林区上届有才华的女牧师带转去做舞呢。足牛的吼，上帝足福恁的吼，恩典满满。内底你兄弟讲一句话，是阮细汉的时阵，阮爸母定定咧甲阮讲的。伊讲，你若甲上帝做偌济，上帝就甲恁做偌济。你兄弟，这是真的哦。吼，咱教会即马渐渐要面对疫情过去啊，咱需要足济人来互相来做工吼。所以咱逐个拢来为上帝做工，领受上帝的祝福。还佫有就是，咱有看到咱的图片吼，就是咱去年的圣诞市集，足快乐佮足温馨的。
好，咱今年照常要来举行吼。我这个门票已经印好啊。有个人会讲，牧师，我着欢迎大家来就好，为什么着搁去一张门票100块？吼，其实100块，旧年若来的人着知影吼，迄款的享受是超过足济。100块是因为咱好准备材料，吼，咱足济人入来时阵，咱通好准备吼。昨昏迄个品荣小美的妹妹，伊伫精工表咧上班吼，伊就摕几粒精工表的表啊，要倒转来甲大家分享啊吼，做咱迄个摸彩。今年喜乐吼嘛要有大奖吼，毋是恁这个喜乐，是阮遮的喜乐保育院也有提供大奖。阮遮足济迄个社福机构拢叫做喜乐，嘿。今仔日嘛有喜乐爱家贝咧举办路跑，所以有一寡会友吼走去走路跑。然后这游园吼100元，其实迄是阮要计算人数的。咱头拄李弟兄一直讲传福音吼，我伫咧想，哎呀，咱伫这个所在要安怎传福音吼？这嘛是一个传福音的机会吼。我上个感动的是去年迄个平凡，甲伊的兄弟姐妹吼，大家拢总招来，伊的兄弟姐妹过得很快乐，我相信大家都很快乐吼。这就是要互恁当作传福音，甲你的厝边隔壁啦、亲人朋友啦吼，大家拢招来吼。希望咱会当较紧甲这买了，我会当去印吼，我会当去印。迄个100块，等者。伊真要用啥？但是这要甲啥物人要来负责？啥人要来迄个？伊真你等下才发到这个吼，咱做伙甲迄个，做伙甲伊真要期待咱共同。咱今年伫迄个12月17，就是要庆祝咱的教会90周年。咱90周年吼。一直延啊，90周年都要过去啊吼！明年来庆祝91周年所以咱伫迄个年底吼，做伙来举办虽然真无用，但上帝真祝福咱吼。但愿咱大家共同来享受这个圣诞市集有足特别的迄个预备吼，有足特别预备。报告以上。这是我来报告。汀州聚会，请咱家己看。本州聚会，主日礼拜日早时9点半伫礼拜堂；祈祷会礼拜3暗时8点伫礼拜堂；青少课礼拜6暗时7点半伫教育馆；查经班礼拜6暗时7点半伫教育馆2楼；圣工服侍后礼拜私会陈美秀执事、苏琴、刘玉明兄弟。书宪交代张世昌、吴素基执事。新眼光读经表，请咱照这顺序来看。集体交通第一，本主日欢迎伊甸盲人喜乐合唱团弟兄前来一起敬拜上帝，帮助咱熟悉甲关心盲人福音事工，互咱有机会参与这特殊的宣教事工，求上帝特别保守。各种弱势族群的福音事工，请大家关心奉献。第二，12月18这堂教会90周年感恩礼拜，请向这同心祈祷。这个感恩礼拜也要过暝祈祷会，都除旧迎新，超越90，迈向100，互咱同心祈祷甲有备。第三，圣诞节活动如下：12月17礼拜六下午4点半，圣诞市集欢庆90；18号礼拜天举行90周年感恩礼拜；24号礼拜六早时10点，教会要灌气球，暗时社区游街报佳音，请踊跃参加。25日礼拜日圣诞节赞美礼拜。中昼爱餐，欢迎邀请亲友参加。31日
暗时9点有过暝的祈祷会。第四，圣诞市集入场券每人100，欢迎已经购买。第五，本主日礼拜后召开圣诞市集第2次筹备会，请同工出席。生日敬请生育，许秀英、醉玉学、洪詹素莲、张家富、陈维哲、陈千恩、庄玉兰、曾志信、洪秀忠、詹秀月、张佩琪。奉献报告，请咱家己看，然后出入才过价欢迎。大道事项第一，为台湾甲世界度过武汉肺炎感染期祈祷；第二，为新欠安、丁丽华、庄严、詹达、庄仁聚、黄宏仁、郭陈秀霞，以及为教会所有世大长辈健康平安代祷。第三，为教会青少年身心灵甲课业祈祷，为升学代祷、升大学硕恩语义名誉。第四，为适婚青年的婚姻祈祷。第五，为姊妹教会代祷、护林一集、德克达雅。这是咱做伙起立吟上营的诗歌512首，吟诗线请曾牧师祝祷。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感动，相通扶持，甲恁众人三甲伫地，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阿门。阿门。请坐，灭道避讳。